哇、哦，这里最茂密。被樱花打到车子。粉红家人。喂，等一下，我们再可能要明天再过来了，因为他们接驳的地方往前的，所以这里你们先看一眼。明天的话，我们会送到这里来，好，那你们可以比较多的时间照相。刚刚他整个放松之后才涂的，刚刚在我。哎，这脚踏车是租的。